台湾金融界焦点，台新金控、新光金控周三召开临时股东会，两大金控分别各自顺利通过了合并案。新光金控董事长魏宝生今天说，通过是沟通的开始，力拼在十月底之前要送件到政府的金管会审查。股东送上皮卡丘，要台新金董事长吴东亮能有超能力，因为这回并购案牵动整个金控业版图。新光金、台新金周三分别召开临时股东会，现场涌现长长人龙。两家合并是对双方都有长远的好处的。当然不是两强，那合起来应该要变成分，要变强才对。我们是觉得对公司对股东好的话，我们就会同意。新光金领股会火药味浓厚，小股东两大派现场对决，一度气氛相当紧张。依法口头表示异议，本次股东会召集程序及决议方法均表示异议，没有办法让两只大象同时共。大股东之一的林伯汉提出两大理由反对合并，最终对决关键明显就在外资态度。经过四小时马拉松，最终结果表决出炉，赞成权数普通股72.2%，宣告换股收购合并案通过。台新金方面也以压倒性的92%比率一举通过合并案。出席股东的2/3达到72%，投下了赞成票。这代表着新兴并是多数股东们的期盼。换股之下，大家能够共同享受利益，这个是金融史上没有的事情。合并案通过之后，新光金将依法下市，两大公司合并为台新新光金控，总资产规模8.3兆元，市值4450亿，已跃台湾第四大金控公司。台新银行和台新证券维持既有品牌，新光人寿和台新人寿合并，保留新光名称。但未来挑战众多，不仅庞大寿险资金缺口要补齐，经营团队公司部门如何整合都是难关。优退优离当然是要照顾员工安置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他留下来。这两点多多少少有一点矛盾，所以我要怎么去拿捏？我一定要去跟他们交流。员工很重要啊，员工要留住啊，不能流失啊。新光金估算受件资金缺口超过1000亿，不过今年透过现增发债筹措436亿，下一步积极沟通员工安置，力拼十月底前送件金管会。先是母公司跟母公司并嘛，然后是子公司跟子公司并嘛。那现在看起来，我们是要到2026年接轨之后。再来就需要赶快让这个新光人寿能够更稳定，希望能够尽快有机会去跟主管机关来沟通报告，但是这个要在主管机关的这个指导之下，看有没有要修正，怎么修正之后才会正式送件。魏宝生向在场股东致谢，台湾将诞生第四大民营金控。金管会8号也表态，依照五大要件最晚4个月内进行准驳。新台电视王冠霖、沈维彤，台湾台北报道。